买车那边打电话了呀，然后他们说你再启动一下看看，那我又启动，它还是声音还是这样嘛，就我正常开就正常启动。那这什么原因啊？我不知道啊，他就一直嘚嘚嘚，我也不懂啊，我很害怕当时。郑女士说，当天她加完油，车子就出现过这样的声音，开回家后再次启动，声音还是没有消失。这辆迈凯伦540C 跑车是郑女士在去年9月份购买的，裸车价259万。所以我当时还觉得说变成拖拉机了。才7、8千公里嘛，所以我当时觉得应该没什么大问题。但是后来给我反馈给我的是要换发动机。购车合同上的甲方是杭州宝航汽车销售有限公司，提车是在这家迈凯伦授权经销商杭州森纳美贸易有限公司。目前，郑女士的跑车在店内停了1个多月，还没有开始维修。不过，经销商森纳美方面说，更换的部件早已经订货了，就等客户签字确认。更换这辆跑车的发动机总成需要30万，因为在质保期内，所以是免费更换的。应该是从发动机里面传出来的声音，但是具体呢，我们并没有车主，因为我们要拆解发动机的时候，我们需要车主授权给我们。我已经同意更换发动机，那发动机和我车修好这个时间内我的代步车的问题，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对，因为我自己的职业有关系，我是做短视频的嘛这一块，然后我是做淘宝的，那我的要求就是要跟我一样的代步车。就是我跟我车子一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拍视频、拍照片都用那个车子，其实已经这1个月之内已经很影响我的一个工作了。张女士提供了一段跟她工作相关的短视频，说明这辆几百万的豪华跑车的确是她工作中必不可缺的道具。森纳美的潘经理首先提出用一辆宝马5系给郑女士做代步车，郑女士没接受。潘经理又提出用市场价值相当的宾利 GT 或者兰博基尼，也都被郑女士拒绝了。这个其实你给我再豪华的车我都没有用啊，因为我拍视频，我以前就用这个车子拍的，那我有个你理解我意思吗？有个衔接性。潘经理表示，受渠道等因素的影响，代步车只能提供这几种。另一个方案就是补偿每天1000块钱的代步费用给郑女士，但不超过40天。郑女士也暂时没有接受。郑女士同时还希望经销商给予她一定的补偿。就很现实，马上就面临到的问题，就折价。这个折价，我觉得不应该由我承担。有多少钱？25万左右。我们觉得这25万其实是没有依据性的。为什么？第一，我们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汽车商标法》并没有这一个规定的条例，指我们要进行对车辆的维修进行的补偿。但毕竟是一辆刚买不久的车。对，这个我们能够理解，所以呢，作为我们经销商呢，我们做一些善意的对客户的一些关怀。潘经理提出补偿价值4万元的保养项目，并延保1年，2项加起来总价值在8万元左右。郑女士不认可。经过沟通，潘经理表示可以额外再去申请一些补偿项目。目前郑女士还在考虑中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